你这一大早上的折腾啥呢？哼，我要带我的男朋友去约会，要赶早场的电影人才少啊。啊！啊！啊！啊。这要熏死你男朋友啊！胡说。 这明明是要调动全身的感官，让他能在人群中一下子就找到我，行不行？嗯，这是我昨天晚上三点才回来的，根本没力气换衣服。嗯，哦，这么可怜，那你赶紧休息啊。嗯，那我先走了。啊。嗯，拜拜。 他现在惊安奇观了，躲在角落里了，然后等着那个木乃伊出现呢。<Jonathan! S 1> 啊！那个黑影出来了。<Jonathan! S 1> 啊！那个木乃伊他。Well, 别看了。嗯、啊，就是越害怕才越想看。哦。哦越害怕越想看。

哎哎，哎你挤什么呀？哎不好意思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哎，不好意思、哎，对不起啊。过过来，哎，别挤，啊哎，哎呀，完了，他手机在我包里，他死鸭子嘴硬，不会找人帮忙、哎。天哪！ 涂点金，这么快？啊啊！吓死我了！有什么好担心的？反正不管在哪里走丢，我都一定会在原地等着你回来。啊！那那要是我走丢了呢？你香水味这么浓，很容易就找到了。涂点金。